Hello everybody， 我开麦吗 ？Welcome back to 哇嘎鲁公之耻笑挑战篇。谁呀？谁回来了啊？对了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 Brandon 布莱登，旁边我这个很过分的是卡门。呀，我不会虐待你的啦。今天的挑战其实很简单，10分钟里面我需要你买到芹菜、胡萝卜、花椰菜。所以我又不能直接讲它福建话的名字，我还要用福建话去跟它形容那个特征。很简单啊，3样菜而已。如果我做不到怎样？在路上唱福建歌，一小段就可以。Oh no！ 先不要讲了，走了走了。我看这档应该是有啊。安迪，花一杯菜。macam花你看你菜，青色。啊，對，這裡 broccoli 這裡。我講我，OK。我食嘅菜是水葉嘅，細葉嘅，有真多葉嘅。對，安迪，這是芹菜對冇？紅色芹菜是迄個，OK， 芹菜，這是芹菜啊。對3行菜，愛長長嘅orange色，這個係咩啊？紅菜頭，這是紅菜頭啊！不是orange，我是甘色。啊 ，OK， 觀眾朋友們，這是甘色啊！我的任務完成了 ，OK，Thank you，安迪。OK， 觀眾們，你們看，我買到我的菜啊 ，OK， 用福建話買啊，才不知道吃起來味道會不會不一樣啦？好，成功了啊！其實剛才是有一點點小犯規啦，什麼orange甘色啊？算了，我這麼寬容大量，給你過了。OK， 跟觀眾再次介紹啊，認真講就是甘色 ，OK， 甘色。恥笑挑戰篇呢就告一段落啦，所以如果有被娛樂到的話，請持續關注我們哇嘎魯公路嘎法蘭狗我們下期再見，拜拜。